Confite mini Domino, quoniam bonus. Confite mini Domino, Alleluia. Confite mini Domino, quoniam bonus. Confite mini Domino, Alleluia. Confite mini Domino, quoniam bonus. Confite mini Domino, Alleluia. Confite mini Domino, quoniam bonus. Confite mini Domino, Alleluia. Confite mini Domino, quoniam bonus. Confite mini Domino, Alleluia. Confite mini Domino, quoniam bonus. Confite mini Domino, Alleluia. Confite mini Domino, quoniam bonus. Confite mini Domino, Alleluia. Confite mini Domino, quoniam bonus. Confite mini Domino, Alleluia. Confite mini Domino, quoniam bonus. Confite mini Domino, Alleluia. 就是在那里，你的手必引导我，你的右手也必扶持我。我若说黑暗必遮蔽我，我周围的亮光必成为黑暗。主与你灵命完，主与你灵命完，主与你灵命完，主与你灵命完。主
让我们承认我们得罪了上帝和我们的邻舍。最慈悲的上帝，我们承认自己在该做未做、不该做反去做的事上，思想、言语和行为都得罪了你。我们没有全心爱主，也没有爱邻舍如同自己。我们真心伤痛，谦卑悔改，求主因你的圣子耶稣基督怜悯我们，饶恕我们，叫我们乐意遵循你的旨意，行主的圣道，归荣耀于主的圣名。阿们。愿全能的上帝怜悯我们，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饶恕我们所有的罪，增强我们行善的力量，并以圣灵的大能保守我们常享永生。阿门。天主，求你快来救我！上主，求你来助我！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起初和今日依然，直到永远，永无穷时。阿门。恩赐之光，天上永生圣父，纯洁灿烂辉煌，耶稣基督神圣当颂扬，现在夕阳西沉，我们眼见暮色苍茫，上帝父子圣灵，我们向你赞美歌唱。无论何时，我们都当向你欢声赞扬，上帝之子，生命之主，普天之下享荣光。为我深渊的上帝啊，我呼吁的时候，望主应允。我遭了困困，你叫我舒服，求你怜我，俯听我的祷告。你们这些人藐视我的尊贵荣耀，喜爱虚假，寻求诡诈，要到几时呢？你们应该晓得主神虔诚人归顺自己。我不与主，他必垂听。你们应该惧怕，不可犯罪。在床上的时候，心里需要思想，不要说话。应该先虔诚为祭，又应该仰望主。许多人说为愿得福，主啊，我们只愿你脸上的荣光照领我们。你把喜乐放在我心里，愿胜过无辜的美酒满意的人，我得安逸去睡，因为主叫我居住在平安里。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起初如何，今日依然，直
顷刻记载在以弗所书。所以你们要记得，从前你们按肉体是外邦人，是没受割礼的。这名字是那些凭人手在肉身上受割礼的人所取的。要记得那时候你们与基督无关，与以色列选民团体隔绝，在所应许的约上是局外人，而且在世上没有指望，没有上帝。从前你们是远离上帝的人，如今却在基督耶稣里靠着他的血已经得以亲近了。因为他自己是我们的和平，使双方合而为一，拆毁了那中间隔绝的墙，并且以自己的身体终止了冤仇，废掉那记在律法上的规条，为要使两方借着自己造成一个新人，促成了和平。既在十字架上消灭了冤仇，就借这十字架使双方归为一体，与上帝和好，并且来传和平的福音给你们远处的人，也传和平给那些近处的人。因为我们双方借着他，在同一位圣灵里得以进到父面前。这样，你们不再是外人或客旅，是与圣徒同国，是上帝家里的人了，被建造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而基督耶稣自己为房角石，靠着他整座房子连接得紧凑，渐渐成为在主里的圣殿。你们也靠他同被建造，成为上帝借着圣灵居住的所在。所以恁着记得，恁前照肉体做外邦人，互遐个称做割礼的人，称恁做无受割礼。因的割礼就是对人的手所行伫肉体的。迄时恁无基督，以色列的国无份，伫遮的应允的约无干涉，无所仰望。踮一世间毋捌上帝，恁民所离开远远的，单踮伫基督耶稣对伊的话有得到眷我，因为伊是做咱的和平，互两边做一个，拆去迄中间三架的墙，搁伫伊的肉体废无结冤仇的因端，就是遮的诫命的律法。记载伫规例个，要伫伊本身将两边做成一个新的人，来成就和平。搁已经伫十字架除去迄个冤仇，要互两边伫一体对十字架甲上帝和，搁来传和平，互恁远的人也传互近的人，因为对伊。咱两边伫一个神得到亲近杯，安尼恁无搁做外面架骹的，就是甲遮个圣道上国，做上帝家内的人，受起造伫遮个使徒甲先知的地基顶。基督耶稣家己做触角要紧的石，在伫伊记若所起的。拢三联络，踮伫厝内渐渐成做圣殿。恁也踮伫伊三角受起造，成做上帝用神所起造的厝。 그러므로 생각하라. 너희는 그때 육체로는 이방인이요 손으로 육체에 행한 할례를 받은 무리라. 칭하는 자들로부터 할례를 받지 않은 무리라 칭함을 받은 자들이라. 그때 너희는 그리스도 밖에 있었고 이스라엘 나라 밖의 사람이라. 약속의 언약들에 대하여는 외인이요 세상에서 소망이 없고 하나님도 없는 자이더니 이제는 전에 멀리 있던 너희가 그리스도 예수 안에서 그리스도의 피로 가까워졌느니라. 그는 우리의 화평이신지라 둘로 하나를 만드사 원수된 것 곧 중간에 막힌 담을 자기 육체로 하시고 법조문으로 된 계명의 율법을 폐하셨으니 이는 이 둘로 자기 안에서 한세 사람을 지어 화평하게 하시고
또 십자가로 이 둘을 한 몸으로 하나님과 화목하게 하려 하심이라. 원수된 것을 십자가로 소멸하시고 또 오셔서 먼데 있는 너희에게 평안을 전하시고 가까운 데 있는 자들에게 평안을 정하셨으니 이는 그로 말미암아 우리들이 한 성령 안에서 아버지께 나아감을 얻게 하려 하심이라. 그러므로 이제부터 너희는 외인도 아니요 나그네도 아니요 오직 성도들과 동일한 시민이요 하나님의 관속이라. 너희는 사도들과 선지자들의 터 위에 세우심을 입은 자라. 그리스도 예수께서 칭히 모퉁이 돌이 되셨느니라. 그의 안에서 건물마다 서로 연결하여 주 안에서 성전이 되어가고 너희도 성령 안에서 하나님이 거하실 처소가 되기 위하여 그리스도 예수 안에서 함께 지어져 가느니라.我的灵魂颂扬上主，衷心赞美我们的天父上主，衷心赞美，衷心赞美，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我的灵魂颂扬上主，衷心赞美我们的天父上主，衷心赞美，衷心赞美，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我的灵魂颂扬上主，衷心赞美我们的天父上主，衷心赞美，衷心赞美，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我的灵魂颂扬上主，衷心赞美我们的天父上主，衷心赞美，衷心赞美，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我的灵魂颂扬上主，衷心赞美我们的天父上主，衷心赞美，衷心赞美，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我的灵魂颂扬上主，衷心赞美我们的天父上主，衷心赞美，衷心赞美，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我的灵魂颂扬上主，衷心赞美我们的天父上主，衷心赞美，衷心赞美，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我的灵魂颂扬上主，衷心赞美我们的天父上主，衷心赞美，衷心赞美，衷心赞美我们的上主。万里落魄，平安离开世间，平安离开万家耶为平安的主，万里落魄，平安离。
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恳求你听我求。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我恳求的声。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恳求你听我求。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请为普世众教会的合一来祈祷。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我恳求的声。请为摩洛哥的大地震的救援来祈祷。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我恳求的声。请为利比亚的大洪水造成5000多人伤亡来求神安慰来祈祷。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我恳求的声。请为海地因为黑帮控制城市，教会的牧师信徒被屠杀，求主伸张公义来祈祷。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我恳求的声。请为刚开学的学生们来祈祷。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我恳求的声。请为明年即将举行的总统大选来祈祷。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我恳求的声。请为大直的房子地层下陷的援救来祈祷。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我恳求的声。请为教会的失智据点、关怀据点来祈祷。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我恳求的声。请为教会在进行的政治受难者家庭的照顾据点来祈祷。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我恳求的声。请为生病住院的弟兄姐妹求神医治，
使他们能够充满力量来祈祷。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听我困求的声。请为家中有弟兄姐妹的家人，因被主蒙召，求神安慰来祈祷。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听我困求的声。请为出外工作或就学的人来祈祷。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听我困求的声。请为台湾的国防安全、印太的和平来祈祷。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听我困求的声。请为中国的基督徒，甚至牧师被迫要学习习语录，愿上帝来怜悯，带领中国的基督徒来祈祷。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听我困求的声。请为刚结束在台湾举行的国际宗教自由峰会回程的各国的代表平安来祈祷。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听我困求的声。请为刚结束的普世论坛各地的来到台湾参加的伙伴们，能够把普世的精神带回各自的所属的国家与教会来祈祷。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听我困求的声。请为每个人心中没有说出的意向祈祷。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困求你听我求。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听我困求的声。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困求你听我求。主听我的祷，主听我的祷，听我困求的声。我们的天父，你在天上，愿你的名受显扬，
天主，你为拯救人类，甘愿使你的唯一圣子被钉死在十字架上，求你赏赐我们今世能深切领悟这无限爱情的奥迹，来日在天上获享你圣子救恩的果实。阿们。全能的上帝，你的圣子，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曾经被高举在十字架上，吸引了全世界来归向他。我们既在救赎的奥秘里得了荣耀，求主施怜悯，赐恩典于我们，使我们也能背负我们的十字架，跟随基督。圣子和圣父、圣灵一同永生，一同掌权，唯一上帝，同享荣耀，永世无尽。阿们。求主使今夜圣洁美善和安详。主啊，我们恳求你。求主的圣天使引导我们走平安和善意的道路。主啊，我们恳求你。求主使我们的罪恶和过犯得着宽恕和赦免。主啊，求主使你的教会和全世界得享平安。主啊，我们恳求你。求主使我们在信靠和敬畏主中立时，在基督大审判的宝座前不被定罪。主啊，我们恳求你。求主使我们借着你的圣灵，在耶稣基督及众圣徒的相同里连成一体，并把彼此和我们整体的生命托付基督。主啊，我们恳求你。漫漫长夜，我灵歌慕上主，以全心寻觅你。漫漫长夜，我灵歌慕上主，以全心寻觅你。漫漫长夜。上主。
心寻觅你，漫漫长夜，我灵渴慕上主，并全心寻觅你。请同声。全能的上帝，是万恩的父，我们这些不配的仆人，谦卑感谢主，因为你赐恩惠仁慈于我们，也赐予万人。赞美主，因为你创造我们，保护我们，并将今世各样的福赐予我们。赞美主，因为你将无穷的仁爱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救赎世人，又将受恩的道赐予我们，叫我们指望后来的荣耀。扶求主，使我们真能思念你的恩惠，诚心感谢赞美主，又叫我们不但口里颂扬你的圣德，也在行为上彰显出来，将自己献于主，终身在你面前，用圣洁公义侍奉主。但愿尊贵荣耀归于父子圣灵，永世无尽。阿们。Dona nobis pacem cordium, Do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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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bis pacem cordium。咱伫爱学老主，感谢上帝，愿享受五万的上帝，互咱对世来充满大样的欢喜平安，互咱伫圣神的关联得到满满的五万。阿门。阿门。